儿啊，人家都说孩子不是帮父母实现理想的工具呀。爸爸，你别这样，我想成为你的工具。你这样不对吧？这样对，咋不对呢？老对了，你的理想不就是玩儿、快乐吗？呐。我必须帮你实现。哎，要不别的了，我也给你找点补课班啥的。你放心，儿子，爸爸贷款都供你。爸爸，你别听他们的，你要坚持。我怕坚持到最后你啥也不会呀。我咋不会呢？我会让自己快乐。哎呀，再说，我也不是不学习呀，我业余时间我也学习。